比特币为什么会下跌？下跌什么时候结束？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，请随我看下去。我们可以看到最近比特币 ETF 流出流入的数据，那目前呢已经连续5天，这个是从所未有的，连续5天都是净流出。其实各位朋友们，我们从比特币 ETF 上线以来呢，到现在基本上都是在净流入的，那只有短暂的几天啊，零星的几天是净流出的。那包括我们前面呢，就是由于 GBTC 的抛货，那其实我们现在也是。那其实这两者呢，抛货的力量是不一样的，或者说主要抛货的机构是不一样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抛货的组成成分好了。那当然，如果我们把比特币现货 ETF 的流入流出呢都分开来看呢，你可以发现基本上流出的呢就只有灰度而已。那其实我们在前面呢这一波抛售呢，就是因为其实灰度当时就有规定啊，这是他们当时的规则，你只要买入呢，你就一定要锁仓2年。你至少要锁仓2年，而且它是不可以抛出的。所以当 GBTC 它一变成 ETF 之后呢，它可以抛货了。那这些机构终于等了这么久，终于可以抛货了。那前面呢就会释放这些机构所一直以来累积的货。那其实我们到了中间呢，大概在2月份的时候呢，当时都是一些零星的散户，所以我们量才会这么少。所以呢，我们2月份就引来了非常狂暴的上涨啊。那又直到我们现在呢 ，GBTC 的流出啊又开始增加了，非常的夸张了。你可以发现最近甚至都连续的净流出了。那这其实也是由于机构，只不过呢，我们现在流出的机构跟前面流出的机构是不一样的。那现在其实流出的机构呢，就是 Genesis。那我们前面的呢，就是众多机构组合而成的。如果我们把 GBTC 的流出去掉呢，我们基本上一直都在维持相当稳定的流入，这个流入的力量呢还是很稳的。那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啊，最近流出的数量呢，它是有在减少的。你可以看到，我们自从大概在4天前呢是到了最高峰啊，然后我们现在是逐步的减小。那会不会我们到了下周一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就开始翻正，又回到净流入呢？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一些数据，还有我们找寻到底是谁抛货的轨迹是怎么做的。那我们再回到 Eric， 他是彭博的 ETF 分析师。其实我们之前引用过非常多次他的观点。那我们再直接回到他的推文上面来看一下。从他的观察呢，他认为从规模还有连续性来看呢，最近的抛货就是由于这些破产的机构导致的。那当然了，他这里指的就是 Genesis 还有Gemini。 那其实 Gemini 的这间交易所，我相信大家都很陌生，因为它主要服务的客户呢是面向欧美的，不是面向我们欧亚这边的。那在上一轮熊市的时候呢，Genesis 它就破产了。那其实 Genesis 破产，它要把资产呢重组清算，并且赔偿给债权人呢，这个其实早就确定了。而且呢，当时 ETF 上线的时候呢，Genesis 他们手中早就持有了大量的 GBTC， 所以他们抛货是一定的，只不过是现在才抛。所以基本上 Genesis 会抛货是很确定的，只是这个爆炸点呢是在最近把它引爆起来了。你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在2月份的时候它都是涓细流流出都是非常非常小的，因为它就是由于retail outflows， 也就是这种零散这种流出是非常小量的，而且是随机的。那这就是散户的行为。那如果说是有一定量的，就像我们现在，而且呢它又有一定的连续性，那它一定就是由于机构抛货的。那你可以看到呢，就是由于 Gemini 还有 Genesis 它的流出。那最后这句话我认为是最重要的，有 take away， 就是我们可以带走的东西。他认为呢，我们流出最夸张的时期已经过了，也就是最惨就是我们前几天看到的这个样子。你可以看到比特币的价格呢是在缓步的下跌，我认为是缓步的。那总和来说呢，也跌了 20%， 其实 20% 也不是一个小的下跌了。要知道我们从15500以来的上涨呢，最大的跌幅也不过才 20% 左右而已。那他认为呢，一旦这波抛售潮过了之后，然后到达2月份，我们只剩下零星的散户抛售，那么又会回到我们当时在2月份左右那样暴涨的盛况。尤其呢，为什么说是 Genesis 还有 Gemini 他们在抛货呢？其实都是有链上的数据来支持的。因为大家可以发现其实区块链它就是最透明、最公开的
技术，不管是什么样的转账的，都是找得到的。而且尤其这种大额的呢，是一定会被追踪的。你可以发现呢，在过去的时间内呢，这个分析师他就有找到了，总共流出了11亿美元的价值的比特币，那大概是16800颗左右啊。那他也把这个比特币流出的数据呢，流出的方向也用图表呢把它给画在一起了。那其实这些比特币就是源自于 GBTC ETF 的流出，你可以看到他把数据都画得非常详尽啊。但其实这个图表，我相信看过的应该不多。这个图表呢，它就是显示这个币它整个流向是怎么走的。那其实比较多的呢，是在抓这个黑 U 的情况下，也就是抓这个黑的资金才会用到这个图，或者是说这个资金的流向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它前面从几个账户里面呢汇到同一个账户，然后到这个账户里面呢又分散到2个账户，那这2个账户呢就是Genesis 的账户，然后再分散到各个不一样的账户，所以就是从这2个账户里面出去的，所以其实金流呢也非常的详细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最后这一篇我认为最后这篇它就给出了结论，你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在过往的这几天呢，过往5天呢，我们依然流入了1.2亿美金不好意思，12亿美金的资金，但我们的比特币呢，它却下跌了 8%。那如果说没有 GBTC 它的流出的话呢，那其实比特币现货 ETF 它依然有源源不断买入的力量进来的，也就是一直有新的资金进场。而且呢，他会不会还有提到了，最重要的就是前面进场的这些买入 ETF 的资金呢，它没有因为此次的下跌，或者说最近呢也没有出现他们离场的讯号，也就表示ETF 流入的这个利多呢，有人说 ETF 流入的利多已经终结了，已经差不多了，错，还远远不到，绝对还远远不到的。那 ETF 流入的买盘呢，会为比特币这波的上涨提供源源不断的动力，这就是我们这轮牛市的根基。那这个根基呢，依然没有消失的。那我们最后呢，我们再回到比特币的盘面上，你可以发现当我们搞清楚比特币最近为什么会下跌之后呢，我们的持仓我们对于持仓会变得相当有信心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依然坚定的持有这2张比特币还有以太坊的多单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们的入场价位是在44900美金左右，那么现在的价格已经来到了65000了，也就是我们掌握了2万多美金的涨幅。那么以太坊呢，我们从2000美金就开仓，一直拿到现在3400美金左右的价位，总和的利润呢，你可以来看到，我们蛮不可思议的，已经来到了700多万台币的收益。那么如果你也觉得这个收益你也感兴趣，你也想试试看交易的话呢，那么非常欢迎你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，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美金，就送你30美金的现金，就是可以直接提币走的，这真的非常非常优惠。那 OKX 你只要 KYC 入金50美金，就送你50美金的体验金，已经1:1了，真的是已经1:1了。好，那我们最后来看到比特币的盘面，其实最近呢，我相信它的下跌，它其实还是走比较震荡下跌的这种走势。那只要接下来，我相信 ETF 它只要恢复到正流入，那我们的比特币呢，它就可以把这波下跌完全修复掉，并且突破前高，再开启我们下一段疯狂的涨幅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现在的支撑呢非常的明确，大概就在6万美金左右就在这个区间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图表呢稍微给缩一下，你可以发现在这个位置呢，有人可能会说它有出现头肩，确实这里有一个头肩顶，它是一个比较看空的形态。不过呢，当这个看空的形态一旦没有跌破颈线的时候，那么它就还不成立。如果你要说它是头肩顶 ，OK 没问题。不过我们要等它跌破了，它才会成立。那现在这个支撑大概在6万左右，它还是有效果的。那如果说这个头肩我们跌破的话呢，往下大概会到5万、5万1左右，那这就比较可怕了。这其实也跟我们之前的预期是差不多的。也就是如果跌破的话，它真的可以以很快的速度来到5万、5万1左右的这个水准，那这就真的是很吓人了。好，那我们从4小时来看呢，我认为只要这条趋势线它可以被突破的话，
我们的回调呢就结束了。对，我们的回调就差不多结束了。那当然了从技术层面上，它还要再突破我们前期的互换呢，才会更保险一点大概在6900069000到7万的这个区间。那这可以给大家参考一下其实我们前期呢，有很多朋友一直都在等待回调。那我们现在回调呢，好不容易真的来了。那么大家有没有好好把握这波20%的回调呢？好，非常感谢各位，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对了，我们最近频道开通的会员，然后我们也开始很认真的在经营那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有两个不一样的价位第一个就是比较便宜的，你可以有图文观点，还会有科比托跟 Bybit 联名的上衣。那每年呢会有一次实体的聚餐。比较贵一点的话呢，就是有专属影片、有专属直播，还有 Bybit 的周边套组。那每半年呢会举办一次高级的聚餐。好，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加入，感谢各位，拜拜。